数据球啊，评手。直接接小伟。这阿姐，慢点的，慢点的，慢点的。谁说？阿姐大姐，哦，要吧？阿姐让你呢，看起是吧？看着看起是吧？阿姐你啦？哦，阿姐让你呢，看起是吧？看起是吧？是的。阿姐妈姐，哦，阿姐让你呢，看起是吧？我看见吧。这不是看起说。要吧？俺来要吧？哦，当我算的啊，打了啷个个的要吧？俺们啷个呢？就这个，我打咋不是偷出来啊？俺面上不是，当我问他啷个个的要吧？哎，我拿视频给姐，俺就不知天气要么的。我是的，娘对面的有说呢。这啊！俺说给恁弄了。呀，居然晓得，你看的是对的。有，俺都晓得，这说。要吧？哦，当我问他啊，打了啷个个的，不过去你知道？不过哎，哦，你那弄一多个，多呢？可知道？他这多是点呐，这鸭子就有是别多。吃家哎，哦，没别嘛事，吃家了呀，都别看过了们的。别多。当我打了，多别看你知道？人家嘛的，多别看个夸车的。哦，这家是的，刚下看出去给了吧你？你那这个你天可拉别多。这对，当我打了我刚下看你去。我这，干嘛的？我，你我这个夸下吧。第二年多吧呀，那啥说话去的？人懂那的。明白的。大概是那，打了当个，你能打就是个。我推你那么大事。人家说，那些吃饭呢，小孩他们都是味道，小不得哩。人家说，那些吃饭呢，小孩他们都是味道，人家小不得哩。我这啦啦啦啦，你是说的吧？哒啦哒啦叮哒啦啦啦，咚咚咚咚咚，哒啦哒啦滴滴，滴啦啦啦啦啦啦，滴哩哒哩哒，哒啦哒啦啦啦啦。这哪位个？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。哎呀，那谁？来，过去。来个去，你录着了。哎，下个节耶。哦，对的。今年草为过那个营水面讲哪里孤独啊？你讲呢？人家的讲的。大大，不知，起码猪在那过去，引起民气什么去啊？啥用啊？啷当我呗？不知，那昨天那个写个题呀，我这点这书没多，俺你俺点这书你没说啊？我们第来看啥去？这第来我比如继续。早面着吧，你总做不做给不上？呀！哎，真的，确实。看。就是了，佩佩。不在，就是了。不至，토부시켰다. 조리나 시작하기는 좀 도와매. 오, 니 차별 구는 줄 알았다.
也朝北京那边样大啊！对的，订单家都那我的媳妇不也知道啊？也主要是这个，真的。行，你大气了，还是就这了，你国粹水平，养老那着就是的。哎，对，老师，哦，给是的。对的，也别回来，你这个是。这没的，我草啥就这样为啥？是呗？主任那个部队呀，请酒店吃不习不起的，我那走不习不去的。我呢，咱们去童年过不去这下。等你的，主任来把他扫到那边，对的，去的英国去，对的。主任来给搞很热情的。主任嘛，现在的飞机生活单的是你们看现在就讲那啥很多，我打他不是打，这一个打没什么东西。说的，这个是哪学的？地名两天命自动上，一人堂的生活了一个，那是。那个自动哎，你要让这样的自动的，老去查人工嘛的，对。这让自动的查了这么贵嘛的，查了这么多不少，还是很可值的哦。啊，这用过用。去，我这边去。你都进哪三营？他那套，对，特别有特色。对，他那套太热了。哎，这是天场馆，来，咱们进去啊，拍个照，来，拍个照。来看镜头啊，来，1、2、3，好。哎，兄弟，不好意思啊，麻烦您帮我们拍张照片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来。好了，哎，好，谢谢您。好，谢谢。走，咱们喝茶。哎，你不热吗？来，妹子，你看这杯多好看，对吧？是。来，这个，来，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哟，这杯子好看啊！哎，我用这个。走，咱们坐。老板，来壶甜茶。老板，甜茶。我们要一壶甜茶。我这给他备。哎，这，我才给的。家，你做个女人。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不要的。他们家甜茶。我就光说，要么就托我们家下小了喂，哼，我还听了什么？打开来吧。不是，干了！不是，你还吵我！妈的，你还抢我！茶波，你都爱住了。哎呀，有点晕。抢我妈的！我这一把烫死了。打嘛，这种，他给骗了电了。都，俺爹你都给你甩开呗。这大晕，住了。给他，哎，给直接点路里，我来说年轻，不是，来，你干什么呀？我的杯子里适当喝茶可以吗？怎么就是你的杯子了？我从茶馆的消毒柜里拿的。老人家，你这不是讹人吗？儿子于麦阔，这是我的杯子，孙子的杯子，北京的杯子，感情的杯子，你这个不要脸吗？我这个，对，你的年龄小，我去，看着顶上小，老劲儿在地，我这个。什么孙子的杯子，北京的杯子，老人家，你这不是奇怪吗？我奇怪了，我奇怪。你看你们奇怪了，你看呀，
你们穿的什么呀？你们是哪里来的吗？古代里来的吗？像熊猫一样的，乱七八糟的。老人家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你看啊，像什么吗？这些？小伙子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个杯子，真的是我们主人那个杯子的，他是杯子的主人的。不是主人，我就从消毒柜里拿的，你也没跟我们说啊。是我的不对，那个消毒柜上面放的那个杯子吧，是我们常常来的客人的杯子，放在那里了、啊。不是那你们喝的那个杯子。哎，不好意思啊。我们也不好意思。这个哪个？哎呀，这些都错了啊！不对，然后现在的这个杯子来贴的，往下贴的，为啥不可以？小伙子，实在不好意思、啊。我们也不好意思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哎呀，我没跟你们说嘛，是我的错的。啊，没事，不好意思啊，没事，老板。我给你们拿新的杯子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对不起啊，来，这个杯子是干净的啊。啊，对，咱们拿错了，喝茶。不好意思啊，老板。我们这里的茶好喝。对，刚尝了，好喝。不好意思，你们想吃什么就跟我说。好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老板。我问您一下，刚刚那个老人家说我们的衣服穿的不对，对，是什么意思？是什么？这个妹妹，奇怪这些。行，老板，那我们知道了。好，谢谢您啊。咱们喝茶吧。把他们解决下来。燕呀，对的，安排上班，이렇게 유고용이 막 쉽지도 않아. 제장가 유고월이야 배주다야 그 인증 못해 되니 내 샤비나 아코저 가르치면 왜 생기? 야, 이미 냠라 이런 걸 쳐서 원래 장도 와야. 시험을 수수께 하스마야? 아, 쌤 장라. 가을 되게 되게 차도네 녀가. 네가래야 공회 주주체. 너 나가시다 남이나 손줘요다. 뭐지? 딱다리. 쟤는 안 겠냐? 아. 네, 아니 동다. 让这有吃了。이게 칼라디아 심박합세 다웨이.崔시대 집대다. 리사. 그래야 맞았어요다. 그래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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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좋았게. 영화죠. 어디? 잠깐만. 야야야. 야구도 오그로. 아저씨. 여자. 심박합시다 왜? 알라, 니 파신가? 아이가. 오늘 좋았다 주셔자. 영화도 와. 不是，对的，这怎么下讲我呢？ 맛있게. 야, 쓰쓸 때. 야. 就是那我呢。慢着讲下。 그래도. 听懂啊？ 그래도. 你来不要的。 나서 유샤오야. 쌤이 집에를 사는 거지. 왜? 일단 둘이 나기 자가도 좋아하마 왜? 可是如果什么？可个跑不回去打闹那些，就是那个人打的是怎么住是的。你对应过去，可是主人那个肯定是那么说，这是感情的杯子嘛？这是被子的杯子嘛？这是孙子的杯子嘛？ 你们先去坐，找地方坐，我拿杯子。行，好。
来，老板，来壶甜茶。这次没拿错吧？没有，这回不是拿错了。没啥子，小慧，我这杯子给他落下。你们的甜茶，谢谢。这些杯子不是啊，又拿错了。没有，这有起来。这回又拿错了。这里哦，这不是常客的杯子吗？不是，这个你们上次来的时候喜欢嘛，我就买了，放在那里哦给你们用。哇，老板您有心了，谢谢。来，哎呦，这里面喝茶啊。我以为我们又拿错杯子了。没有，这是干净的，哎干干净净的啊。好的，好，谢谢老板。喝茶谢谢。你们这家甜茶真的好喝，是吧？对。好，谢谢。在拉萨玩的开心吗？很开心。哦哎，老板，有个事儿问您一下啊。上次那个老人家他没来吗？对，他怎么了？哦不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们这次来啊，是专程给他道歉的，是不是？抱歉，啊，对，上次我们也不知道嘛，然后做了一些比较鲁莽的事情。没有，哎呀，他马上来了。啊，好，快了啊！那我们等他马上来了，你们等他，哎坐一会儿啊。好，想吃什么就跟我说。行，谢谢老板。好，来喝茶。不知道，对，就一样。对。辛苦了啊！我让给第一。老人家，来。哎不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您先过来坐，听我说嘛。哟，你们看写什么都外包多了，没那么优秀就多啊。所以嘛，我跟你讲了嘛，我的杯子、感情的杯子、孙子的杯子、北京的杯子呀，对我说了嘛，你不高兴嘛？啊，是上次是我们做的不对，这次啊，我们专程过来给您道个歉。哎呀，道歉的没有嘛，一样嘛，我是爷爷嘛，不是，我孙子的爷爷啊。啊，对。所以说上次这个杯子拿错的事情啊，我们非常内疚，我们也不知道，专程过来给您道个歉，希望您啊别往心里去啊。没有，生气的没有啊。老人家，上次您说我们衣服穿的比较奇怪，你再看看这次我们的衣服是不是不一样了？你看，就是嘛，不一样嘛，好多都不一样嘛，对吧？你看，这个像人嘛，这个像人穿的嘛，啊，对，好看，这个很漂亮，你看，美丽的姑娘有了嘛，是帅帅的哥哥有了嘛，好看，对。其实呀，我们西藏有很多的好衣服。昌多啊，有个在呀，灵芝啊，拉萨呀，那去好多的。对。现在我们拉萨市政府有了吧？就是这种乱七八糟的事情，就好的就整一下嘛。所以你们要以后穿这种，我觉得很好。是。所以你们这样穿，我很高兴啊。就是以后你们来拉萨，要想穿衣服到我家里来，我家里呀，我老婆的，我女儿的。他们都有好看的衣服，是，老先生，都给你们穿啊！老人家，这次来啊，我们还有一件事情，就是给您带了一件礼物。礼物？对，这个呀，是我们专门在老家给您定制的紫砂壶。紫砂壶，对，您呀，早晨喝甜茶，下午呀就拿这个泡茶叶喝。哎呦，好看哦，好看的不得了哎，是吧？哎呀，这个，哎呀，这个我连不好意思嘛，不要，不行，这个您一定得收着。不，这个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老人家，您听我的，这是我们的心意，明白吧？第一呢是表达我们的歉意，第二呢是增进咱们的友谊，所以啊，您必须收着。
来，这个，你一定得收着。那这样行不行？这个我把孙子送给你，不是，我孙子的杯子送给你，啊，你把这个好好的藏着。珍贵啊，这个珍贵有了，好好的留着。我这个好好您这个太的留着。珍贵了。没，那不行，你不收这个，我不收这个，啊，这个不行。那行吧，老先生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。真的，真的，好，来，谢谢您。好好留着。好的，好的。哎呀，这个兄弟，这是我孙子的杯子，对，这个我兄弟的杯子，是感情的杯子，团结的杯子。